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，白浪逐沙滩，没有椰林缀斜阳，只是一片海蓝蓝，坐在门前的矮墙上，一遍遍幻想我的幻想，也是黄昏的沙滩上有着怎样对白，那是外婆拄着杖将我手轻轻挽，载着薄暮走向余晖暖暖的澎湖湾，一个脚印是